你没完了？我生气，我现在就是脾气太好了，太好说话了。什么叫大男子主义？放屁，那就是我们女人给你惯的。你跟领导怎么不大男子主义呢？跟你父母怎么大男子主义呢？啊，你们男人到哪儿都要个脸好个面子，我们女人是撇乎啊。这么多年了，哪次吵架不是我让着你？你承认过一次错误吗？面子是自己赚的，不是靠别人给的。我忍一时你得寸进尺，我退一步你变本加厉了。宽恕你的无知那是我的大度，纵容你的放肆那就是我的软弱。我不是你妈，可以无限包容你的坏脾气和任性。我嫁给你是打算跟你互相取暖的，在我父母的面前那我也是被捧在手心里，凭什么在你面前我就要一直忍一直让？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你不知道吗？忍一时乳腺增生，退一步都卵巢囊肿了，太久了忍不了了。你不知道吃亏是福吗？你吃一个吧，我祝你福如东海。面子给多了，狗都以为自己是狮子。你说谁是狗呢？你咬我呗。任何一种包容和善良都是有底线的，以后你给我记住了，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人再犯我，斩草除根。哎呦我的妈！